皮肤松弛问题。很多朋友说，我呢做训练减脂下来以后皮肤松弛，我也看到很多人说是因为你不做力量训练，只做有氧运动，减下来以后你的皮肤松弛了。当然力量训练、抗阻力训练这些重训非常的重要，它的目的是维持我们的瘦体重，但是我们要清楚的知道，我们减下来之后皮肤松弛，它不意味着是你不做力量训练导致的，是因为你以前撑大，你以前胖过，所以呢你减下来皮肤会松弛。如果说你减到你理想的体脂之后你的皮肤还是特别的松弛，这个和你不做力量训练无关，是因为你以前胖过。那么如果说不明显，不是非常的严重，我们不需要去在乎，对吧？如果说特别的严重，那么呢是无法通过训练去恢复收回的，这也是一个事实，希望大家呢不要进入一个误区。那我也是建议多做重量训练，然后呢配合有氧运动去打造我们的体型。